我就说他是个渣男吧。我觉得我就够不要脸的了，没想到遇到个臭不要脸的，遇到对手了。他更胜一筹。嗯，上次果园半路走了，我很抱歉。我想好好弥补一下，请你吃个晚饭。张总，你有那么多重要的事情，不用在我这个小客服身上浪费时间。这叫什么？ 渣男本色，恩、嗯、恩，你不用跟我分的那么清楚。张总，我们只是很纯粹的甲乙方关系，希望您可以分清楚。恩恩、嗯，你听我说。哎，你干嘛？哎哎哎！哎哎张总，聊天就聊天，不要动手动脚的。还有工作上的事需要谈吗？ 行。工作是吧，合作是吧，董冬恩，你就给我装吧，你给我等着。 麻烦来了，接着改。哎呦，怎么还改呀、啊？他妈一天一个想法，有完没完？不改，不改这平均两个小时催一次。还低调透着奢华，放屁呢！这种人就是典型的对魂汤下丑无乱社会败风俗，一马勺换一锅，软的欺负硬的。啪。要不是为那一百万，这一百万他只打了一个头款。对，对不起啊，都怪我,我昨天太冲动了。怪我，怪我。 被这点钱护住，我还要去给小楼总汇报工作，我先走了啊、嗯。恩啊，你跟楼总说说，宽限两天，要不我把胖子跟婶婶魂归故里呀。放心吧，这两天小楼总的心情可好了，可有人情味了。是吗？嗯，那你可得伺候好这位家风爸爸。嗯，你是电，你是光，你是巴尔的神话。耶，辛苦你们了啊，我走了。加油！加油！ 加油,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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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张总，你们的改稿我已经看过了，还是不行。这样吧，你现在过来一趟，咱们聊一下这一稿的问题。现在？对，还花中路 Max，你要是不过来的话，你们就一分钱都别想拿到。 张总，那个场合不适合聊工作，不如这样，明天早上我早点去你办公室，给你二十分钟。啊，我，烦死了！现在都几点了？你没事吧？啊。 喂，小罗总，他那边新更新了一版需求，我让助理发给你。啊，明白。哦，但我现在要去趟 Max 送文件，嗯，估计会晚一点。嗯，好，拜拜。这么晚去夜店送文件？ 给大家买单！不是灌酒，这还不如灌酒呢。你干嘛？怎么，现在连让我抱你一下都不愿意啊？你喝多了，我给你去要一杯果汁吗？我不喜欢喝果汁，我就喜欢以前的，我只是喜欢你。 张家木，我说你演的累不累？装的累不累啊？你是觉立这种先进人设，所有女生都喜欢你啊？你有什么资格这么说我？行，你厉害是吧？我听说董小姐是金牌客服，大家知道客服是干什么的吗？客服就是甲方的一条舔狗。来，让大家见识见识。你别忘了，我现在可是你们公司的甲方。 改不改口就是我一句话的事儿，上百万的项目不想要了。有些甲方是甲方，有些甲方连人都不是。为难一个小姑娘，你也太没风度了吧？跟你有关系吗？你谁啊？我说呢，死活都不愿意跟我复合，原来是有新的男人了。 你知道我这一副多少钱吗？这是高级定制，意大利的高级定制，我赔死你！高级定制就别再擦了，再赔你一下。擦一下。对不起啊，我来晚了。这就是你说的那个二抢，就这样。又一个。行啊，童童啊，够可以的呀。就你这样。 跟我装什么高姿态？请你对我女朋友放尊重一点。还有，人生总是会遇到几个不值得回忆、浪费海马体神经的人。你口气倒是不小啊！哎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见过没有？百达翡丽，让你长长见识。你有这个心吗？你有吗？ 全球限量款的，小楼总，没想到二位进展的如此之快。苏总，还真是巧。是啊，小楼总，又见面了。还真是哪都有你。彼此彼此。咱们走了、啊。 他还想让我给他买单，他真是想的太美了。嗯。啊,啊你没事就好。董总，我告诉你，我们这单你别想做了，合约解除。你们的方案做的太差了，根本就没法用。我是不建议让整个业内都知道你们的能力的。如果你自己都不在乎你们公司的名声的话，你大可以管我来要违约金。 等我一下，苏总还真是哪儿都在啊！到底想干什么？小罗总，你这话可就冤枉我了。我不过就是下班和同事小酌一杯，碰见董小姐有困难，我就伸手帮了个忙。你这么紧张干什么？公司之间的你来我往很正常，不过我希望你不要影响到私人生活。那当然，我们之间一向不就是良性竞争吗？我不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 字面意思，今天还是要谢谢苏总，果汁很好喝。王大妈，有要菜包子吗？哎哎，有有有，有给你放好了，你自个儿拿啊。啊我先忙着呢。啊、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你这衣服怎么了？呃。 我喝果汁的时候不小心洒到身上。你看你这样穿着多冷啊！我说你这孩子就是心大。那这样，我找件衣服给你换上。哦哦。不过你放心啊，我那衣服是刚刚洗干净的，尺寸虽然有点大，比你穿着湿的强。来来来，谢谢你。哎哎,哎，没事。嗨，就是不知道照顾自己。 一点都不知道疼人。其实有个事儿，我想了想，我觉得还是得告诉你，张佳木其实已经结婚了。我今天才知道他是金领的上门女婿。他老婆是叫思思吗？ 这个还真不清楚。哎，没关系，反正也不重要了。你说，我只是在想，就有些人轻而易举就得到了别人一辈子都得不到的东西，他不好这些，他还要用这些金钱、权势去欺压别人、侮辱别人。嗯，太不公平了。怎么样？ 味道好吃吗？好吃。那我尝一个。嗯、你尝一个。尝尝。嗯，喝了不怎不辣，什么馅的？鸭子。除了这个，我觉得其他的没什么问题。你觉得呢吗？我明白了，嗯、谢谢。贵、嗯、公司的情况我们已经非常了解了，然后到时候我再跟娄总详细的汇报。娄总来了。 楼总，楼总，一切还顺利吧？非常顺利，谢谢楼总。哎、没想到楼总这么年轻有为，可惜我就只有这一个女儿。您说笑了，你就是楼总，没规矩怎么跟楼总说话呢？不好意思啊，楼总，他不太懂事儿。之后的项目呢，我会亲自和您对接的。好。 老总，我们仙岭十分期待跟您的合作，也非常感谢您能够相信我们，我们的产品绝对不会让您失望的。是、哦，不过也不瞒您说，我们确实有另外一家企业也挺看好他们，价格呢，他们报价会更低一点。不过我还是愿意相信你们仙岭。哎呀，那是感谢楼总的相信，我们的产品质量啊，我可以打百分百的保票。至于价格嘛，可以再聊。 这次仙灵和牡丹公司的合作，我们是抱着十二分的诚意，就是想交您这个朋友。行，那预祝咱们合作愉快吧。哎呀，非常感激。那楼总晚上有时间吗？我们想约您吃个饭，再谈一谈后续合作的问题。好，一定赴约。哎呀，非常感激。哎、感激 <laughs> 昨天的火锅店好好吃啊！ 一般吧，哎，我有家更好吃的，我下周带你们一块儿去。那<吗>、哦、家店叫……多好吃啊！完了，这个点都药右，吓死我了！来吧，一会儿下班先别走，跟我去个地方。好的。 继续忙吧。去个地方，这算加班吗？嗯，哎。王总，锻炼身体呢。我带你去别的地方锻炼。今天我朋友组织了一场联谊会，小姐姐们都可带劲儿喽。 我这新酱料的前景分析还没做完呢，你玩去吧。不是吧，大好时光你要加班？汪总最近修身养性了？不应该呀，你可是浪里小白龙，花间小蜜蜂呀。我明白了，心有所属，被摔死了？怎么可能嗨起来？走，开车。哎，好嘞。辣椒有没有？有。香水有都有。

这是哪儿啊？先去敲门，一会儿就知到了。哦。哎呀，娄总来了，快请。哎，靠边。 楼总，楼总好。呃，这位是，呃，叫我董诺恩就好。哦，董总，哦、呃，请吧，董总。哎。快<请>。哎呀，老总，我们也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。 就随便点了一点，但是这家菜的味道非常不错，尤其这个烤鸭呀是果木炭火烤制，味道细腻呀、啊，外、哎、酥里嫩。还有这个牛排特别的好吃，小女孩肯定喜欢吃。哎、刘总啊，您太客气了，咱不说了吗？家常便饭而已。那哪行啊，一定要让你们喜欢。哎，佳木，快，给娄总和董总倒酒。 楼总和董总两位真是年轻有为啊！以后有机会的话，还希望你们二位能多多指教我们呢。你们年轻人啊，以后有共同话题就多来往，多交流。云、嗯、总这么年纪轻轻就当了县明的负责人，又找了一位这么帅气的老公，那是家庭和事业双丰收啊！我们两位得多向你们学习。楼总，您真是过奖了。这两个孩子、啊、以后要跟你们学习的地方多着呢。是。 您和董总真是郎才女貌呢，打算什么时候办喜事啊？哦，那呃，我们打算再等等啊，先过一下情侣的二人世界啊，不着急。我理解你们年轻人啊，想干事业的心情。不过，这一点上啊，我是过来人，有话语权。这要是想立业。 必须先成家。你看我年纪轻轻就把思思啊生出来，我才有全部的心思花在工作上。所以你们年轻人要抓紧了啊！哟，那这么说起来，我们更得向袁总他们学习了。哎呀，说起来还有一点小遗憾呢。哎呀，我们家呀，这个年纪轻轻的。 身子搞虚了，想要孩子要不上，所以啊，我今天就话多了，劝你们抓紧。<妈 S 1> 是啊是啊，我话多了。来来来，感谢楼总，好照顾我们仙灵。我们先,来先喝一个。来，楼总，您客气、啊。哎、董总，快，佳木给楼总倒酒，快趁热吃吧。 哦，谢谢、哎。这干吃也没什么意思。我老公啊，学过美声，唱歌还是可以的。佳木，你给罗总、董总助助兴啊。 给罗总和董总亮一嗓子，那我就为罗总、董总，先歌一曲。